我是 Megan。今天的影片呢，我要来跟大家分享的是有关星巴克的影片第二集。上一次呢，我拍了一部有关我以前在星巴克工作的新人片的经验分享，就没想到意外的获得非常非常多的好评，有非常多的网友都觉得那部是他们最喜欢的影片，或是说那部影片他们真的觉得受惠良多，或是哦，没想到原来星巴克是这样之类的诸如此类的留言，或是很多人希望我可以再拍续集。所以呢，今天我就来分享有关星巴克你可能不知道的十件事情。今天这十件事情呢，我是真的是很认真很认真很认真的想，然后想了十点，我觉得大家如果我自己没有在星巴克工作过的话，这十件事情我绝对不会通通都晓得。所以今天就来跟大家分享有关星巴克你可能不知道的小秘密。那如果你是新朋友，还没有看过我上一部有关星巴克新人篇的朋友们，我非常非常强烈的建议你们可以先看完上一部再来看这一部，应该会觉得更有趣一点。好，那就让我们废话不多说，赶快开始吧。我今天身上穿的这件衣服也是我以前当伙伴的时候很常穿的。我以前最常穿的就是黑白色的 polo 衫以及白色的衬衫。我不晓得为什么我以前没有穿黑色的衬衫，但是我就是很喜欢穿白衬衫的感觉，然后我就把袖子这样卷起来。虽然说穿白衬衫真的非常非常容易把它弄脏，就是你回家的时候全身都是奶臭味，然后衣服都是那个咖啡渍啊什么的，但是我不管，就是很喜欢穿白衬衫的感觉。我这件衣服是在 Latif 买的，我到现在都还记得，因为我穿这衣服真的穿很久，而且我好像回购了两三件。我很喜欢这件的材质，我不晓得我现在还有没有在卖。它是属于牛津的衬衫，就是它的材质是很厚实很扎实的。然后以前在当伙伴的时候，每次就是这种白色的衣服我就直接会丢洗衣机，它这样一直搅一直搅一直搅，衣服都没有变薄啊，或材质变不好，什么都没有。所以我觉得这一件的材质非常的好。这是题外话，衣服跟今天的主题是无关系的。那今天跟大家分享的第一点呢，就是我们在台湾的星巴克买饮料的时候，其实里面的糖浆是可以更换的哦，而且是不需要加钱的。像我自己最喜欢喝换糖浆的搭配呢，就是我会喜欢喝红茶 latte， 里面的糖浆把它换成焦糖糖浆，这是我最最最最常换的糖浆。就是一般的红茶 latte 它里面加的糖浆是原味的，就是经典原味的糖浆。那我平常就很喜欢把它换成焦糖糖浆来点。你把它里面的糖浆换成焦糖的时候，你喝起来会非常非常的像麦当劳的奶茶，真的很像麦当劳奶茶，但是它少了麦当劳奶茶的那一种奶水味。可是呢，我觉得喝起来是很好喝的。所以在点饮料的时候，我最常更换糖浆的饮料就是经典红茶 latte。 如果你们有机会想要试试看的话，去星巴克一定要点点看。要点的时候非常的简单，你就在跟伙伴点餐的时候跟他说，你好，我要杯经典红茶 latte， 然后帮我把糖浆换成焦糖糖浆，就这样，这么简单，伙伴就知道你在讲什么了。所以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一定要去试试看。我跟你讲，这个是真的很少很少人知道的事情。我自己在当伙伴的时候，也很少人跟我说要换糖浆这件事情，真的是内行的人才会懂哦。第二点呢，就是我们在星巴克点饮料的时候，如果你的饮料里面相同的物料你想要多增加的话，其实是可以的哦。说物料要增加，大家可能好像什么意思？意思就是呢，譬如说你今天喝一杯巧克力可可碎片，你很喜欢吃里面的碎片的话，你可以跟伙伴说，可以把我里面的碎片多加一点吗？或是呢，你可以跟他说，哎，可以帮我把我里面的碎片多加两匙吗？因为其实我们在做巧克力可可碎片的时候，它里面的可可碎片是我们用一匙一匙一匙的加进去。那如果你今天很喜欢吃可可碎片的话，你就跟他说，欸，可以再帮我多加两匙吗？或是可以再帮我多加三匙吗之类的。其实伙伴他们都是可以帮你在杯子上面做注明的。再来就是呢，例如说你喝一些有鲜奶油的饮料，你也可以要求说，欸，我的鲜奶油可以多一点吗？然后伙伴就会帮他挤多一点，就通常我们可能是两圈半，那如果你喜欢多一点的话，就帮你挤到三圈四圈。甚至我以前有遇过客人，他真的很喜欢吃鲜奶油，他就说帮我把鲜奶油挤多一点，不用盖盖子没关系。然后我就会帮他把他鲜奶油挤得很多，他的饮料上面就很像棉花糖，他可能就会在吧台的旁边用汤匙就是挖几口，然后再自己把杯盖盖起来之类的。这件事可行的哦。所以如果你们有喜欢喝饮料，然后里面的某一种物料你觉得你很喜欢的话，你可以请伙伴帮你加多一点。譬如说
再来举巧克力可可碎片好了，因为巧克力可可碎片它其实里面物料就是新冰乐算起来物料比较多，跟一般的咖啡 latte 之类比起来，所以呢，如果你在点新冰乐的话，你就可以说里面的看是碎片要多一点啊，还是你焦糖酱要多一点啊，巧克力酱要多一点啊，其实这些都是可以的，只要在点餐的时候跟伙伴说就 OK 咯。第三点跟大家分享的是，在星巴克点饮料的时候，其实我们里面的牛奶是可以更换的哦。那这个其实在星巴克 menu 的最下方上面是有注明的哦，只是因为它放在最下面，很多人可能没有注意到，就是呢它上面会写说牛奶你可以选择你要全脂、低脂还是零脂，甚至是豆浆都可以更换的，因为有些客人他们会对牛奶过敏，所以其实你也可以把饮料的里面的牛奶换成豆浆也是没问题的哦，我们就会帮你用专门用豆浆的饮料，这样子就不会跟牛奶有接触，你就不会有过敏的问题。那在看影片的你们可能会想说，那如果我牛奶换成低脂、零脂还是豆浆，喝起来味道会有差吗？其实是有差的哦，像是如果你把牛奶换成低脂牛奶的话，它里面的奶味就不会那么浓，你喝起来的那个味道就会跟你喝全脂牛奶的味道是有差别的。那如果你再换成零脂牛奶的话，它的味道是会差别更大，因为零脂牛奶它本身的奶味就会非常非常低，甚至是奶泡也会变得很少，因为其实我们在蒸牛奶的时候，零脂牛奶几乎是蒸不太出来什么奶泡的，因为它脂肪含量本来就比较低，那我们在蒸奶泡的时候它就是蒸不出来什么奶泡，所以你在喝零脂牛奶的时候它喝起来就会非常的滑，然后奶味不会那么重。那我们在喝饮料的时候，里面的牛奶要选择什么样，你要选择低脂、零脂还是什么的，其实这完全就只是看个人的喜好，没有说哦，我今天我知道牛奶可以换成零脂好像比较厉害什么，完全没有。很多客人他们会把牛奶换成低脂或是零脂，纯粹就是因为他们可能会有乳糖不耐症，他们喝一般正常的牛奶会肚子痛，所以换成零脂对他们的肠胃负担不会那么大。像我自己在点饮料的时候，我完全不会跟伙伴说我的牛奶需要更换，因为我没有乳糖不耐症，而且我比较喜欢喝一般正常的鲜奶，所以这完全就是看个人的喜好。那有一些客人他们喜欢喝用豆浆做的，那换豆浆的部分，我以前最常做到的两种饮料会更换成豆浆，就是 latte 跟抹茶 latte。 这两种饮料是我以前当伙伴最常就是有客人说哦，请你帮我把里面的牛奶换成豆浆，就是这两款是我最常会遇到的。但是其实我以前当伙伴的时候，我觉得用牛奶蒸的时候，就是它那个味道我觉得很怪，不是不好闻，就是它的味道我个人会觉得有点怪，所以我以前就是尤其是蒸热饮的时候，就是冷饮没有这个问题，但是以前在用咖啡机 Mastrina 蒸牛奶的时候，如果是蒸豆浆，我就会这样子摸摸这样子离远一点。我不晓得有没有伙伴跟我一样，如果你跟我一样，然后你是伙伴也跟我有同样的困扰的话，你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就是我以前在蒸豆浆的时候就会默默就是稍微离远一点，因为我觉得就是在蒸豆浆的时候味道怪怪的，但也不是不好闻，就是会有种热豆浆的味道，闻起来就觉得好像怪怪的。而且我自己喝，我完全不喜欢，就是把饮料换成豆浆，不喜欢。但是如果你们想试试看的话，也是可以试试看，说不定那就是你喜欢的味道，这完全是个人喜好，只是我自己没有很爱而已。但是说不定你试过以后就觉得超好喝，所以如果你们想要试试看的话，下次你们去星巴克的时候就可以跟伙伴说，可以帮我把我的牛奶换成豆浆吗？在第四点呢，就是在星巴克点饮料的时候，我们的咖啡是可以换成低咖啡因的哦。这件事情其实在 menu 的下方也有写，它上面就有写说咖啡可以换成低咖啡因，可是很多客人他们就是 menu 不会把它看得很清楚。像有时候如果晚上在点饮料，有些客人他就会看着 menu 然后说哦，可是我不想要这么晚喝咖啡，我会睡不着，然后我就跟他说可以帮你把咖啡换成低咖啡因的，然后他就说哦，真的吗？可以换成低咖啡的、哦、然后就说对啊，可以帮你换成低咖啡，然后他就会把饮料换成咖啡，然后选择低咖啡因。那在选择低咖啡因的时候，他们饮料的杯子上面，我们就会在这里 decaf 的地方帮你换一个叉叉，就代表你这一杯饮料我们帮你做记号说哦，你要做成低咖啡因的、哦、所以在这个饮料，譬如说这是 latte 的话，我们就会 call decaf grande latte， 就这样子把饮料传出去，你的饮料就会变成低咖啡因的。那我以前遇到很多客人他们会换成低咖啡因豆，是因为他们喝咖啡容易心悸，他们就会跟我说欸，我喝一般的咖啡都会心悸，可是喝你们低咖啡因豆就不会耶，好奇怪、啊、然后我就觉得说欸，真的好奇怪、啊、为什么、啊、因为我自己是完全没有会心悸的困扰，所以如果你们有喝咖啡或是喝茶的会心悸的朋友，你们可以去试试看星巴克的低咖啡因豆。那这里绝对不是说如果你有心悸的问题你喝星巴克的低咖啡因豆就绝对不会心悸，完全不是这个样子哦。这里只是说哦，如果你容易睡不着或是你容易心悸，我们提供你另外
外一种选择，你喝低咖啡因豆试试看，说不定可以满足你哦。这样子你就可以跟正常人一样享用美味的咖啡，但是换成低咖啡因就不会有心悸的问题。再第五点就是，如果你在星巴克点 cappuccino， 我们只有提供热饮哦。这一点好像很多人不知道，但是其实你在看 menu 的时候，卡布奇诺那一栏，它右边画过去，冰品那边是没有价格的哦。我们的 cappuccino 就是只有卖热的。像以前遇到有一些客人，他们一进来完全没看 menu， 然后就会说我要杯冰的 cappuccino， 然后就跟他说不好意思，我们 cappuccino 只有提供热饮哦。然后有些人就会说啊，为什么只有提供热的之类的。我以前常会遇到这种，就是很就突然满脸问号，就说啊，为什么只有热的之类的。但是就是星巴克是没有提供冰的 cappuccino， 因为 cappuccino 它其实就是一个奶泡比例非常多的饮料。那在星巴克我们做奶泡的机器就只有 Mastrina 那一台，你最常看到的机器那一台可以蒸奶泡，所以我们平常是没有提供冰的 cappuccino 这个选项。像新人伙伴其实也会常常搞错，因为可能刚开始就还没有记熟，他可能就在冰杯上面写个 C， 然后传到吧台去，然后吧台伙伴他可能就冷冷的看着你，就说我们 cappuccino 只有做热的、哦、伙伴他就要拿着那个冰杯跟客人说哦，不好意思，我们的 cappuccino 只有做热的、哦、你要不要改成 latte 之类，就很幽默。所以大家记得在星巴克点 cappuccino 我们只有提供热饮哦。再来第六点，就是在星巴克点热饮的时候，我们是可以选择要热一点或是温的哦。就是一般的牛奶热饮的话大概是在70度左右，如果我没有记错大概是70度。那如果你要热一点的话，我们在杯子上就会帮你注明 extra hot， 那如果你要温的话，我们就会帮你注明说 not too hot， 这样子你喝起来就可以感受到说哦，我的饮料比较热，或是哦，这个饮料是温温的。像我冬天在点热饮的时候，我一定会跟伙伴说我要做 extra hot， 因为我不喜欢喝要温不温要热不热的东西，但是冬天饮料就会比较容易变成常温，所以在冬天我一定会跟伙伴说我要做 extra hot， 就是请他帮我做热一点。但是我自己在冬天买饮料的时候就会觉得说，为什么我只是要喝一杯热一点的饮料有这么难？因为其实我们在点热饮的时候，在咖啡机上面我们只需要按一个钮就可以调整温度，要把牛奶要变热一点还是温的，你只需要在咖啡机上面按一个钮就可以知道了。但是很多伙伴他们就是在蒸牛奶的时候会忘记。但是如果你已经就是做星巴克一阵子的朋友，应该跟我一样，就是我们只要摸纸杯就摸得出来这杯饮料到底有没有做热一点。有时候我一摸就会就是摸出来说，这个就只是一般的热饮，我就会看看我那天心情。有时候如果我想说，哦，好吧，算了，我就会就是拿正常的，就不要请伙伴重做。但是如果那天我真的觉得很冷，我想要喝热一点的时候，我就会请伙伴说，哎，不好意思，请问这有帮我做热一点吗？通常这时候伙伴他就说，啊，不好意思，我帮你重做。通常都是有这样的反应。所以平常我如果要点热饮的时候，我看到杯子要轮到我自己的时候，我就会提醒吧台伙伴说，哎，不好意思，我的饮料要做热一点哦。因为我自己当过伙伴，其实我也觉得说这不能怪他，因为那个牛真的有时候就会不小心就会忘记按，所以我觉得这是可以被允许的错误。但是我觉得如果有客人说我的饮料要做成温的，这一点就一定要帮他做到，因为很多要把饮料做成温的朋友，他们可能是嘴唇不舒服啊，或是他们是要把饮料给小朋友喝的，所以我以前有时候不小心忘记的时候，我一定会把那杯牛奶就是重新再蒸过一次，我会把它做成温的再给客人，因为我觉得做成温的需求，他们通常就是真的有需求才会跟他要求说，哎，请你帮我把饮料做成温的，不然一般情况其实也不多人会把饮料做成温的，就是他可能真的很怕烫啊之类的，所以我觉得要把饮料做成温的比较重要。所以如果你也是有小朋友的话，那你去星巴克就可以跟伙伴说，哎，可以帮我把饮料做成温一点吗？我要给小朋友喝的，这样是没问题的哦。再来第七点，就是在星巴克点热饮的时候，我们是有提供小杯的哦。通常我们在架上你只能看到中杯、大杯以及特大杯，这是我们一般比较常见的三种 size， 但是其实我们是可以提供小杯的，小杯的杯子就会比中杯的这个再小一点点，比它少了大概180 ml。通常很少客人会点小杯，小杯只有儿童热可可它的 size 就是做小杯的，因为它是给小朋友喝的。不然通常大家点热饮的话一定会点中杯，因为呢就是客人他如果说哦我要小杯的，我们就会把小杯的杯子抽出来，然后可能给客人看说小杯只有这样，他就说哦那我要中杯的，就是他们会觉得说哦小杯怎么这么小啊，他们就会点中杯的。所以呢以前通常客人他们说我要点小杯的饮料的时候，我就会指旁边的 size 跟他说小杯是最右边的 size 可以吗？客人就会说可以。那我再点50元的时候，50元他们不是有卖小 size 跟大 size 吗？有时候我就会很顺说哦我要小杯的，然后那个店员他就会冷冷的看着我说这中杯哦可以吗？然后我就想说你明明就知道我想要点什么饮料，你为什么就不帮我凑小的那个杯子就好了？
这只是我个人的意见啊，就是可能五十岚的店员他们就是习惯这个样子，但是我自己以前在星巴克的时候点久了，其实我不会特别去跟客人说哦，我们就是没有小杯哦这件事情，我们的冰品就真的只有提供中杯、大杯还有特大杯这三个 size。但是我以前就是当伙伴的时候，其实我就是不会去跟特别跟客人说哦，我们就只有中杯哦，就是我比较不会习惯说要去跟他说哦，我们只有中杯没有小杯这件事情，但是这其实是个人习惯，但我就觉得说哦，反正我知道他在讲什么，我也不用特别去跟他说我们只有中杯哦这件事情。那不晓得大家你们有没有在看阿弟英文，就是他们前阵子有出了一部影片，就是在讲说有关星巴克点餐的英文，里面就有提到说在美国的星巴克有提供比特大杯还要大的饮料叫做 Trenta。那个时候我的 Facebook 就突然涌入了非常非常多的网友说，请问台湾的星巴克有没有提供那个 size 的饮料，但是各位他们在那一句话的后面就有说那个饮料只有在美国有提供。我那时候就觉得说大家可不可以认真一点看他们的影片，他们的影片很辛苦耶，都打中英文字幕，人家上面就有说只有美国提供，你就是没有注意看，我就觉得说人家拍影片那么辛苦，你竟然就是 miss 掉人家这么重要的资讯，然后跑来问我。我那时候真的涌入了好几封，就是问我说台湾有没有卖那个 size。 所以大家，台湾是没有提供比特大杯还要大的 size 哦。在第八点，就是在星巴克我们其实可以帮大家磨豆子哦。很多人可能不晓得，或是以为说哦，我们是不是一定要买星巴克的豆子才可以在星巴克请你们帮我磨，其实完全不需要哦。你就算是在任何地方买豆子来星巴克的话，我们都会帮你磨，你只要跟我们说哦，你是用什么咖啡壶，你是用摩卡壶还是你是用绿压壶，还是你是瓶口滤纸还是你要尖嘴的滤纸，我们就可以帮你磨你需要的 size。 所以其实你家里附近如果有星巴克的话，这其实是一个非常便民的服务。但是有个重点，就是请大家如果你要请伙伴帮你磨豆子的时候，先看看他现场有没有很 rush。 如果你在买一送一的时候跟他说你可以帮我磨豆子吗，那时候就是点餐的伙伴当下真的会觉得，然后就是帮你磨豆子。但是我以前在当伙伴的时候，我真的很希望买一送一的时候不要有客人跟我说他要磨豆子，因为磨豆子就等于你要把主机的地方停下来，那如果站上的人手不足的时候，你的主机就是很难有人帮你顾，或是你还要请就是其他伙伴帮你去磨豆子。就是这里只是我个人的小小建议啦，就是如果你想要请伙伴帮你磨豆子的时候，就是稍微看一下他现场有没有很忙，如果只有几杯饮料可能还好，可是如果人家的杯子就是排得满满满，看起来就是很忙的样子，就是暂时不要请他帮你磨豆子，因为我们真的忙不过来。在第九点呢，就是很多人会觉得说星巴克的咖啡卖得很贵，但是你如果仔细看就会发现，其实我们卖的饮料的定价都是有规律的哦。如果你是买咖啡系列的话，你买饮料的话，中杯跟大杯就是差15元，大杯跟特大也是差15元，所以中杯跟特大杯只差了30元。这件事情很多人都不知道，但是其实你仔细看就会发现这个巧妙的地方。那星冰乐的话呢，中杯跟大杯只有差20元，大杯跟特大杯也是差20元哦，所以中杯跟特大杯就是差40元。所以以前我在点餐的时候，我都直接问客人说你要大杯还是特大杯，因为通常客人如果点中杯的时候，我就跟他说加15元可以变大杯哦，客人就说好，所以我以后就直接问他说你要大杯还是特大杯，通常客人就在这两者之间做抉择。这其实也不是什么小秘密，就只是跟大家讲这个规律，你就可以发现说哎，原来真的是这样，你们就可能说哎，其实好像没有想象中那么贵，他就只是有一个一定的规律在而已。再来最后一点，第十点，终于来到第十点，我现在真的是喉咙超级无敌干，让我喝一下水，我喉咙超干，我每次录这种谈话影片，我整个喉咙都很痛，因为其实谈话影片比化妆片还要难拍很多，就是要一直讲话，然后又一直重录，又一直讲话，一直重录。好的，接下来第十点，终于来到第十点了，我们要讲的就是呢，在台湾你没有办法点隐藏饮料。前阵子以前台湾的网络上有流传一份，上面写说星巴克的隐藏饮料，就是写说什么叫什么什么叫什么什么叫什么是，就是可能变成了什么棉花糖啊什么什么鬼的饮料。但是各位同学们，那个在台湾是没有办法点的。它其实所谓的隐藏饮料，就是把很多物料加在一起，把一杯饮料跟他说我要加什么加什么加什么，就变成了它所谓的隐藏饮料。但是它其实里面非常非常多的物料，台湾是没有提供的。所以以前我真的有遇过客人，就是拿着那一篇文章，然后就说我要点这个，然后我就很无奈跟他说不好意思，这个台湾没有提供哦。有些客人他就会
有点好像说，为什么你为什么没有提供？你是不是骗我？骗我，因为这是隐藏，你不告诉我。我真的遇过这种客人，我真的觉得非常非常的无奈。就是台湾真的没有提供啊！如果你想要加那么多钱换到那一杯隐藏饮料的话，你就算想要加，我也没有那些物料可以提供你。所以呢，这里只是跟大家讲，那个隐藏饮料在台湾是完全没有办法做的。我甚至觉得说那个在美国说明都做不出来，那感觉就是一个网络上谣传的饮料配方。而且我也觉得它里面的那个配方，就是你如果在星巴克做过就可以大概知道说那些物料大概是长什么样子或是什么材料什么之类的，可是那个看起来就不会是个好喝的东西，感觉就是一个很甜很腻，就是不会是好喝的配方啊。但是就是跟大家分享一下，那个东西在台湾是没有办法做到的，就算你没有想要去做这件事情，只是跟你们说那个在台湾是没有办法做的哦。好的，那以上就是今天跟大家分享有关星巴克十件你可能原本不知道的事情。其实这些也不算是秘密，应该算是公开的秘密，就是它并不是一件你不能知道的事情，只是你可能不常喝，比较没那么清楚，或者有一些我真的觉得应该是只有伙伴才会知道吧。就是如果我没有当过伙伴，或是甚至你根本就没有认识伙伴朋友，你可能不会知道这些事情。所以今天就跟大家分享这十点有关星巴克你可能不知道的小事情。但是就是大家千万不要因为知道了这十点然后就疯狂的去烦伙伴，我真的觉得如果这种事情发生，我觉得会被伙伴恨死，绝对会想说天哪，到底是谁啊，就是跟他们讲这些鬼东西的那种。因为像我以前看到就是网络上如果流传某一篇就是很瞎有关星巴克的东西，我就想说到底谁要写这种文章来烦我们呢？就是客人他们是真的会拿那个东西来问你说这个是怎样怎样，或是那个是怎样怎样，就是但是我今天跟大家讲都是事实。可是大家你也不要就是去点饮料的时候跟他说我要低咖啡因，我要零脂，然后我要温的，就是把写杯写得很满的那一种，就是大家不要做这种事情去烦伙伴，拜托，就是我不想被伙伴憎恨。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十点，不晓得你们以前都知道呢，还是你以前完全不知道呢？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我非常的好奇。就算你完全都不知道，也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因为我跟你讲，如果我今天没有当过伙伴，这十点事情我可能完全都不会知道。那如果你这十点事情全都知道，我真的觉得你很厉害，就是请你在下面留言告诉我，或是呢，这几点其中有哪一些你不知道，突然啊，恍然大悟，或是其中有几点你原本都知道的话，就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跟我讨论一下，看看你们看完今天这一集影片的心得。如果你身边有非常喜欢星巴克的朋友，也可以拿这一部影片丢给他，然后跟他对峙说，你这么喜欢星巴克，这十点你知道吗？就是看看他知不知道。我自己是觉得这十点就是真的应该要全部知道的人应该不多吧。我真的我有问过就是伙伴朋友，他们也觉得说这十点应该会全部都知道的人可能没有那么多。如果你就是没有当过伙伴，或是你没有认识过伙伴朋友的话，这十点应该你可能只会知道其中几点，但是如果你要全部都知道的话，代表你真的很厉害，很常在喝星巴克，非常了解。好的，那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希望大家喜欢。如果你们想要再看星巴克续集的话，别忘记要帮这支影片按部赞，因为呢，我知道上一部影片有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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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多个赞，已经有超过400个赞了，所以我知道说哦，你们真的很喜欢那一部影片耶。所以说你们喜欢这一部影片的话，不要忘记按赞，我就知道说你们真的很喜欢，我如果有机会的话就会再拍下一部。好，那以上就是这个样子。如果你是新朋友还没有订阅我频道的话，可以按下面红色的按钮，下一次如果有最新的星巴克影片的话你们就会知道哦。那现在每个礼拜三不定时以及固定礼拜五晚上8点钟都会有新的影片哦。那我们下部影片见咯，拜拜。